我要搭飞机返乡。我们今天总共要去7家店，但是它知道后面有一个植物的味道吗？这是我第一次吃到仙草味道哎 ！Surprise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ivi， 我现在很兴奋。你们知道我现在在哪里吗？给你们一个提示，没有错，我现在在机场。过年大家都要回家嘛，我也一样，我要从台北回高雄，但是这次比较不一样，我要搭飞机返乡。身为一个就是重视 CP 值的女子，我觉得这样子纯搭飞机过去实在是有点浪费，所以我决定要先去吃饱澎湖在地美食。而且这次我没有跟我妈说我要回高雄，先去偷偷买一些伴手礼回去给她一个惊喜。我们赶快走吧 ，Go Go！ 好，我们到了。我们今天总共要去7家店，走吧。第一间的话呢，叫北新桥牛杂汤，这个听说是澎湖人说在地的早餐店。哇，它这个牛肉很厚很大块，而且我刚刚闻它这个汤啊，有蛮重的柠檬味。现在喝一口它的汤。它汤的话是有蛮厚的牛味，但它不是浓厚那种，但是里面还有带一点点香料味，有点类似柠檬的味道。如果台南的牛肉汤是甜的话呢，这个牛肉汤底啊，感觉就是比较偏清爽的感觉。它牛肚是煮的软、煮的透的那种，不是那种 Q 的牛肚。它牛肉超夸张的，它咬下去是完全有那个肉的那个嚼劲，但是又嫩。然后你看它中间有这个透明的筋，超好吃的，美味指数4颗星。如果你是比较喜欢那种浓郁口味的啊，可能比较不适合。但这个的话，以早上来说是非常清爽、没有负担的。这是它招牌的米粉汤面，超酷！它是一半是油面，一半是米粉，我第一次看到哎。它的卤味我都喜欢哎，因为它卤的味道蛮刚好的。这样子的话，一个人吃我觉得也 OK。我们来吃吃看它的招牌米粉汤。他们这间就是那种古早的面店，可是它的面呢全部都不会烂，只是汤头的话对我来说偏淡一点点。美味指数3颗星，就是表现的蛮平庸、中规中矩的，然后蛮便宜的。如果是观光客的话，我没有很推荐来这边吃啦。可是在地人的话，平常吃这个应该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哦。好，我们点了它的招牌，这是它的仙人掌千层。之前来澎湖的时候有吃过仙人掌果冻，跟它的一些什么仙人掌冰之类，但是蛋糕我还没有吃过，我们来吃吃看。哦，它切下去感觉是有点阻力的，超漂亮的啦！它其实没有我之前吃那个仙人掌冰甜味那么重，但是它知道后面有一个植物的味道吗？我刚吃的时候，它里面有点像冰淇淋的感觉，不是平常我们吃那种奶油千层里面是绵密的那种奶油。它如果甜度是10分的话，它大概是2-3分左右而已。仙人掌千层我给它3.5分。刚来澎湖的话，其实我觉得是可以尝试看看的，因为毕竟呢，仙人掌做那些冰以外的甜点啊，其实也是蛮少的。重点，它这样1块才65块，在台北千层至少也要卖到100多吧，所以我觉得来这边的话吃一次是可以的。我们现在在蓝妈妈仙草店，那时候本来查到的是玉冠嫩仙草，它好像很有名吧，然后就有很多澎湖的网友说蓝妈妈才是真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吃在地人推荐的蓝妈妈。这个呢是它的综合仙草，重点是它有附这个奶精球，对我来说仙草的灵魂就是奶精球。这是我第一次吃到的仙草味道哎，它很嫩，很滑。就如果我们平常吃仙草会有一个仙草味的话，这个大概是它里面的3倍左右，是很浓郁的仙草。我觉得它里面的粉圆跟豆类都很 OK， 然后芋圆的话比较偏硬一点。这个的话，我觉得它最大的亮点还是在它的仙草，所以来的话，其实我觉得点不点综合都可以，点只有仙草的也不错。我给它的美味分数是4颗星，我觉得它仙草真的好厉害哦。下一家呢，我们来到了小吃，这间叫酥脆蛋饼，那我们点了2个口味，酥脆蛋饼，还有点另外一个是它的咖喱酸菜饼，这个的话是老板推荐的。
它这个蛋饼皮吃起来有点介于蛋饼跟葱油饼之间。然后虽然它很薄然它很炸，可是它咬下去之后还是咬到那个面衣有厚度的感觉。它里面蔬菜很多，所以吃起来真的是一个很解腻的蛋饼。它酸菜给的很多。然后加上它里面的咖喱酱是浓郁的咖喱酱，我原本以为是那种就是外面乱加那些咖喱粉那种稀的咖喱酱。爱酸菜爱咖喱的人可以试试看，我觉得它综合的平衡还蛮好的。美味指数我给4颗星，我觉得它就是非常特别的蛋饼店，就是真的就只有澎湖这间才吃得到。如果你呢是不介意可能蛋饼里面没有肉的，那你真的可以来尝鲜看看。我们现在到了杨妈妈韭菜盒，它的韭菜盒是无油炸的，看起来有点像是那种烙饼的感觉啊，好看，好看，有点像印度烤饼，但是没有印度烤饼那么干。我原本想象中的口味是甜的，那它不是，它是咸的，吃起来有点豆瓣的感觉，但是不会那么的重。可是要看它里面那个肉丝馅料超多的。我给杨妈妈韭菜盒的美味指数是4颗星，我觉得它是可以持续吃下去的韭菜盒。我们现在到了倒数第2间，这间叫谢家肉饼，然后因为它就是一个外带的餐车这样，所以我现在还是要很狼狈的坐在路边吃。它里面就是这样子，炸完之后鼓鼓的，但里面感觉好像没有很满。跟大家说一下。这个15块，很便宜。它咬起来外面面衣非常酥，非常的香，但是看到这个肉还是觉得有点心酸。但我觉得这个很适合当小零嘴，因为它吃起来很刷脆。我给它的美味指数是3.5颗星，我觉得它论口味来说是真的很好吃，里面的肉跟那个韭菜搭起来味道很刚好。这个就真的是很适合让你路过的小零嘴来吃，没有办法吃饱。好，大家刚刚结束了我们最后一站蒸汽炭烤。飞机票来不及了，这样我就会没有办法成功返乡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是全部吃完，然后在计程车上直接跟你们讲片语，这样它就是整体的酱汁偏比较甜一点点，但没有到蜜汁的那一种甜。好工就是可能没有到那种居酒屋层级那么的高，但是呢，以它这个价格的话，一串才30几的话，我觉得这个 CP 值非常的高。增记它的美味指数。3.5颗星，我觉得它是很好吃的烤肉，然后价格也蛮便宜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买完所有的伴手礼了，我们现在马上就要回高雄，马上就去搭飞机吧。好，我们终于到了。我们这样一趟的话，从就是台北搭飞机到澎湖，跟澎湖搭到高雄，这样一趟是多少钱？3587还可以，等于说3587差不多是高铁的2倍的价钱。我觉得这样好像 CP 值还 OK 也没有到很不划算。如果你时间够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还可以赚到一次澎湖的旅行。那我们既然刚刚都已经买那么多伴手礼了，现在就赶快拿回去给我妈吧。我现在已经到我高雄的老家了，现在打给我妈，好紧张哦。我妈现在是不打算接电话的意思吗？哎，有人影了，我好紧张。我先准备好很大一谱的伴手礼迎接我妈。Surprise！ 你看，你知道我刚刚去哪里吗？去哪里？我看一下。不行，你要猜。澎湖啊！对，上写澎湖，可恶，被发现了。买一头拉苦的伴手礼给你，真的？没错。谢谢你。妈，我跟你说，我们这一趟这样从台北，然后再搭飞机到澎湖，再从澎湖搭飞机到高雄，这样总共是3000多。你觉得这样划算吗？划算啊，因为你们这样子是不是快乐？我妈讲一个重点，钱买到的快乐就是幸福，好不好？对。那你把你的幸福收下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企划就圆满结束。我希望大家过年的时候也要回家，就是稍微让自己充分的休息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们这次企划的话呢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分享，也要在底下留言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啦！我是 CP 值的 Vivi， 拜拜。